一死，谁为君？国家不可一日无君，军中不可一日无帅，怎么办？栾书呢就跟大家商量，大家你言我一语全都赞成把孙周请回来。这孙周是谁呀、啊？你看还得从头落手，晋文公重耳，第二个他的儿子晋襄公，襄公下边是灵公，灵公被杀之后又回来了，晋成公就是重耳这老儿子黑豚，然后传到晋景公，晋景公传到晋厉公，厉谁？大家一会儿商量啊，得了，晋襄公还有个孙子在外边呢，把他请来吧，因为他在周地待着，所以叫孙周。说为什么他是晋国晋襄公的孙子，不在本国待着呢？周朝有这么一规矩，这个君王生的孩子太多，如果不立为世子，都给打发出去，或者到周天子驾前呢，或者到其他国家待着当外使。为什么？就怕他们在国内争夺君位。所以夷吾也发出去，重耳也发出去，你看走国。那么黑豚发到周天子那儿，请回来晋成公，这孙周的这晋襄公的孙子，你看明白了，晋襄公下边晋景公，晋景公暴死了，然后晋厉公，厉公被他们杀了，再往回请，请到他的孙子，实际上跟这晋厉公是平辈的同宗的弟兄。说为什么要请他？就这么一位了，而且人还好，大家伙全都同意了，栾书派人去接，就把这位接回来了。这位呢很年轻，多大？14岁。等到了清源这地方，接到了这位孙周，栾书带着所有众卿去迎接，抬头这么一看，这车一止住，孙周在车上这么一站，大家伙就有点心动。为什么？您别看14岁的孩子气场十足，年纪轻轻中等身材，14岁孩子往这一站，面对晋国的文武权臣，不气馁，而且有大人的风度。大家伙跪倒在地迎接主公还朝。哦，14岁的孩子双手一抱拳，众位请起吧。想我孙周自打出生以来就在他乡异地，年长14岁根本没有回家乡的想法，我连想回晋国我都办不到，就发到外头去了，更没想到今日能回到晋国，能成为晋军做晋侯。咱们说过公侯伯子男，以公爵列国是一等国，侯爵立国是二等国，晋国是大国，侯爵立国，没想到我回来能当晋侯，我当晋国之主。说到这儿，大家伙全都瞧着这14岁的孩子。众位，我没想到我能当国君，但是我知道国君有他的尊贵之处，那就是说出话来就是命令。如果众位要是让我回来做晋国的国君，给我一个虚名没有实权，我说话你们都不听，对不起，我告辞，我走了。你们可以另立他人，从现在起如果大家愿意立我为君，我就不能徒有虚名，我说话你们就得听，现在给我答复。您说这14岁孩子多厉害，吓得这些人头一个就栾书全都跪下了。我等结怨弑君，敢不听从？大家伙这跪着一瞧，这栾书直哆嗦，栾书岁数也大了，大家伙把他搀起来，然后保着这位孙周回归绛城，到绛城太庙祭祖，然后升殿办公，马上就查查这系统一样我的罪恶，查清楚了陈上。杀完了以后，所有的家眷赶出绛城，不准再回故都。您说这14岁孩子就这么一来，吓得这栾书回家就病了，心说这位君王可不好伺候，在家老哆嗦，越哆嗦越哆嗦。他媳妇说，我给你试试表吧，一试表48.5，马上递辞呈，我告老还乡，我干不了了。这位孙周说，你举荐何人？
能掌握晋国大权，我举荐韩爵，韩爵是忠臣，好吧，答应了。这位没过几天吹成拔了，封都城投胎认母去了，死了，吓死的。这样的君王可不好伺候，立韩爵，韩爵为中军元帅，韩爵忠于赵家，韩爵前来谢恩，封王冠之后，那么这位晋国之主就是晋悼公。晋悼公年纪轻轻14岁啊，他就问这韩爵说，卿掌握军中大权，掌握晋国大权，有什么对国家好的建议，你马上说来，因为你这么大年龄，你知道晋国的情况。韩爵一看这个年轻的主人可真不错，真有一事相请，说吧，周公啊，想我们能在您身旁侍君是我们的荣耀，我们没什么本事，全都仗着祖上的余德，祖上都是晋国的功臣，可是论我们祖上的功臣，谁也没有赵家的功臣大。想当初王公走国，赵家的祖上赵崔保着文公历经数年，保着文公成为霸主，赵崔之子赵盾身为相国，保着晋襄公对国家忠心耿耿，没想到赵盾死了之后，屠岸贾愣把灵公之死推到赵盾身上，全家被害，几百口人被杀。既然您能杀了宜阳武这些罪臣，为什么不替赵家报仇雪恨？这些事情我在外边已经听说了，虽说赵家冤枉，可是给他们报仇雪恨也无后可立了。不对，主公啊，赵家有后。哦，他在何处？这韩爵就把自己突出孤儿交给程婴，程婴把自己的儿子献出来，替孤儿一死，公孙楚就怎么死的，然后程婴把这孩子带到虞山，隐藏了15年，所有前前后后的经过就跟这晋悼公说了。晋悼公说，好吧，你亲自到虞山把程婴把赵武给我接来，现在屠岸贾在朝中掌权，身为司寇之职，秘密进行。您说这14岁孩子多聪明。韩爵马上奉命，穿上便装，带着从人夜里出发，够奔虞山面见程婴。程婴须发洁白，赵武已然长大成人，15岁。韩爵把经过这么一说，老程婴泪如雨下，亲自驾车把赵武送回绛城。当初走的时候从故都旧绛走的，今天回到新绛，老程婴亲自赶车，您说心中得多感慨呀、啊！想起公孙楚就的死，想起自己亲儿子死，看见身后坐在车中的赵武能够为他祖上报仇雪恨了，程婴心潮澎湃，这一路上泪水就没止住，秘密的进到宫中。韩爵带着程婴带着赵武前来拜见晋悼公，一个15岁的孩子，一个14岁的孩子。晋悼公一看这赵武，都说赵盾长得就非常漂亮，身影高大，体格魁梧，眉宇之间一派英风蝶豹，看起来他真有他祖宗之相，坐下来一谈，对答如流，老程婴把他培养成才了。好吧，你们就秘密藏在我的宫中。第二天该上朝了，晋悼公从来不缺席，今天请假了，说我有病了。那么韩爵呢，是中军元帅，所有的该上朝的全来了，等着晋悼公上朝。内侍传出话来，主公有病。韩爵说，这么办吧，主公从来没缺席过，今天有病，咱们进去看看。因为韩爵已然知道这意思，就让进去，大家伙全都跟着吧。韩爵现在掌握朝权呢，再说这位年轻的14岁的君王可不是好惹的，大家跟着呼啦一下全都到病榻前跪下了。这位年轻的14岁晋悼公，起来吧起来吧，我今天稍有不适。大家伙站起来了，众卿知道我有什么病吗？那大家伙能知道？哎呀，臣下不知，臣下不知。大家伙都看韩爵，韩爵说我知道。众位，我知道主公身犯何疾。看，韩元帅你知道，干脆还是我自个儿说吧。
诸位，我知道咱们晋国有一家十分冤枉，保着晋文公，保着晋襄公，立下无数的汗马功劳，使晋国强大，成为天下霸主，不知道为什么得罪了仇人而全家被杀，我无法认清此案，所以我心中不痛快，没睡好觉，我得了个病了。屠岸贾还在这儿呢，屠岸贾一听就是一愣，但是屠岸贾心里踏实，赵家没人了。大家伙一听，你瞧我瞧起，您想想在君王面前的人能是傻子吗？可惜呀，赵家无后可怎么办呢？这年轻的君王晋悼公这么一看，说话这人正是屠岸贾身旁一个奸细。你知道赵家无后了？是啊，全都杀绝了。主公，好吧，我请出一个人来，你们大家看看。来呀，内侍马上把帘子一挑，赵武由打里边出来了。大家伙这么一看，哎呀，年纪轻轻，十分的精神，比晋悼公稍微高一点，岁数差不多。眉宇之间一配英雄谍报，哼，这小伙子这精神这漂亮，一看就有本事。大家伙莫名其妙，这是谁呀？主公，此人是谁啊？那就问一问韩厥吧。韩厥说，众位，这位就是赵盾之孙，赵家留下的唯一孤儿，姓赵名武。大家全愣了，屠岸贾听到这当时就趴下了，趴在地上都动弹不了了。众位，你们知道赵武为什么活到现在？想当初成婴把自己亲生之子献出来，让公孙楚就带到山中，是屠岸贾前去搜山杀了公孙楚，就摔死这个孤儿，那个孤儿是成婴之子，而成婴把我由打宫中盗出来的赵武带到虞山隐藏15年呐、这位就是赵氏孤儿，赵氏之后赵武。有注意的屠岸贾旁边人这么一看都没气儿了，吓都吓死了。大家伙这才明白，愿凭君王做主。来，传令将屠岸贾推出午门斩首，推出去杀。然后传下命令，韩厥、赵武，你们两个人带领甲士500，把屠岸贾全家杀死，前来报君。一环一报把屠岸贾全家都杀了，咱们叔不说废话，赵武回来跪倒在地，请求要把屠岸贾的人头放到我父亲的坟前祭祀。一个年轻的君王14岁，赵氏孤儿15岁，俩人加在一块才29岁，多大的本事啊！人可不能分岁数大小。您看现在我这徒弟都年轻，我说的70了，我才是阿尔提斯特。他们再说几年全是了，年轻的阿尔提斯特一帮，岁数可不能小觑，了不得。这个年轻的君王很有主见，传下命令，把屠岸贾全家杀了，然后恢复赵家，拜成人礼，封赵武为四寇之职，屠岸贾这职位归他了。赵氏孤儿报仇深渊，刚才我开场时说了，燕国深藏15年，胯下孤儿报祖冤，成婴楚舅称双翼，意思何须分后先。那么后边这句话说的是谁？说的是成婴。等把这些国事处理完了，晋悼公就问成婴，老人家，你为了赵家一片赤胆忠心，你就留下吧。赵武年轻，你把他培养成人，现在是国家司寇之职，你就留下作为军政，帮帮他。成婴泪如雨下，跪倒在地，国君呐、想我成婴跟公孙楚就为了赵氏孤儿，在深山隐藏15载，现在赵武长大成人，已报了赵家之仇，想起公孙楚舅，我就无心无脸活在世上。赵武已然长大，冤仇已报，我就随公孙楚舅而去。
算宝剑把摁凤凰擦了宝剑出下剑扎脖下噗死了意思何须分侯爵老成英死了赵武哭吧趴在尸身上痛哭请葬亲自扶着灵柩到了云中山公孙杵臼的墓旁挨着旁边埋葬了老先生成英二义墓所以说义死何须分侯先说咱们说书都说流口我不应当今天让成英死因为已然到五点了但是我必须得把他说死啊！咱们现在新时代新风尚您来一天不容易我得把这事完完整整给您说了我还得给您多说几句那么进道宫掌握朝权大权在握了赵武身为司寇进道宫这人很有决心本来楚国呢那是一叛徒过去了这楚国呢就想借着进道宫在没上位以前知道晋厉公死了借这机会老君死新君要继位了想打这晋国这战争马上就启动了在战争咱们下边这叫口留着后边您说看楚国跟晋国如何相争那么我得多说几句说到这儿的赵氏孤儿到底怎么回事京剧唱赵氏孤儿电影拍赵氏孤儿歌剧演赵氏孤儿那真正的历史上的赵氏孤儿是怎么回事要怎么说书好办呢我想怎么说怎么说但是我得有根据啊，并不是我想胡说就胡说我得把这事儿都说圆全了真正的戏怎么回事歌剧怎么回事电影怎么回事那么真正的历史怎么回事您翻开春秋再翻开左传看看真正的历史不是怎么回事跟屠岸贾一点关系都没有有没有魏将这人有魏将跟这也没关系说魏将回来了见着公主了然后捉着屠岸贾杀了为赵武报了仇了没这事儿。说老成英带着赵武在屠岸贾他们家赵武问屠岸贾为义父这事儿编剧的人编的那么真正的历史怎么回事呢真正的历史这位庄姬没那么美丽就是心灵没那么美丽咱们说过赵崔保着晋文公赵盾保着晋襄公赵盾的儿子就是这孤儿的父亲其实这件事呢出于家斗历史上怎么回事呢我看书看来的我也听历史学家讲的咱们就把这事跟大家伙咱们讨论一下啊，讨论也没什么结果啊，事情过去那么多年了说这赵盾在临死之时呢把赵家的权力就给了他同族的兄弟那么赵盾这下针呢本来应当是掌握赵家权力的就是赵氏孤儿这父亲赵朔但是赵盾呢把权力给了他兄弟了那么等于赵家这权力就移到他兄弟这儿往下再传呢赵盾他们这支儿虽然是嫡系部队没有实权了其实呢这赵武啊他的母亲并不是像戏里描写的那样也不像这东周列国您看的这样庄姬这个人呐，她丈夫早就死了不是屠岸贾给杀死的她早就死了死了以后呢她继墓就找了赵婴齐这赵婴齐是谁呢是他的叔公赵盾的哥们儿跟赵婴齐哎呀搁现在也无所谓啥人家丈夫死了再搞一个上可那时候可了不得了说你跟你叔公乱搞这不行惹不起庄姬赵家亲自定罪把赵婴齐轰走给轰到齐国去了这庄姬就恨我丈夫死了我爱上那么一辈你甭管他哪辈儿的你们给轰走了我老这么寂寞着也不行他恨一个是男女之间这不是主要的他最恨的是什么就是赵盾把这权力应该传给赵朔赵朔再往下传传给赵武那么庄姬的儿子是赵家的嫡系支派权力都应该在他们家呢给了赵括了赵括他们家再往下一传这权力可就不在庄姬儿子赵武之手了同志们我说清楚了吧所以庄姬告密说赵家谋反自个儿家窝了反把赵家全杀了
这是真正的历史。说哪儿查去，反正我看书看来了，是吧？咱们也甭较真了，是吧？总而言之呢，咱们还得听听评书。我为什么最后再说呢？我一说前面那后边都不听了，没意思了，我得说完了我再把这些事给您说清楚了，是吧？赵武报了仇了，咱们还得还原。说赵氏孤儿这件事无论真假，咱们也能吸取点经验教训。那么晋道公一个14岁的人身为晋伯，赵武15岁的人替全家报了仇了，掌握大权，这国家有兴旺，楚国恨疯了，今后就会发生什么事情咱们下回再说。